永遠工商管理學博士 Doctor of Business Administration Honoris Causa 施永青先生 Mr. Xu Wing-Ching 1978年，29歲的施永青在理想和現實之間劇烈交戰之下，媽媽兩句話就轟醒了她。這兩句話是：沒有我你怎樣生活下去呢？於是她決定和朋友合組一間決不炒樓專注代理的地產公司，名字是中原地產。施永青說中原這個名字是衝口而出的，但當中的含義卻是他年輕的時候已經有的抱負和心願。放眼中原，逐鹿中原，這個是他人生的第一個關鍵詞，不可以磨滅的關鍵詞。29歲之前，他曾經懷著火紅的理想奔赴中原，親身體驗了貧下中農的艱苦生活。在香港，他曾經教過書的，在一間工人夜校度教書，人工好奀，為時達到8年，但他毫不後悔，生活過得好充實。期間他讀了不少書，例如羅素的作品，好似牛虻，又例如鋼鐵是怎樣煉成的等等，但書不果腹，日子困迫，唯有靠媽媽接濟他。終於他報效中原那腔理想，轉移到謀取實際財富的中原。1992年他全權掌控中原，於是實施存在心中的經營理念和策略，在香港擴展到問鼎中原。幾經奮鬥，在全國設立分店超過2000間，員工超過40000人。自此中原成就了施永青的財富，亦都成為他人生中一個深刻的印記。在經營上，施永青採取的是333制策略，即是職工、股東、公司平均分獲利潤，他要給勞動者同樣分得酬勞。他創辦 AM730 同樣都是用這種措施。2005年7月， AM730 創刊，是香港第3張免費報紙，這個是他人生第二個關鍵詞。 AM730 的讀者對象是後生仔女和白領階層， AM730 是一日之晨，是學生上學、白領開始上班的時間。朝早朝氣勃發，他以獨特的新聞視角和思想傳遞給社會大眾。他每日的報上撰寫思觀點，議論時事，分享營商心得、人生的歷練，和他那個崇尚自由市場、無為而治的經營理念，無論寫些什麼內容，他都把握時代脈搏，勇於發聲。2022年，他將 AM730 網站和手機應用程式全新改版。自此，施永青除了是商人的身份，還是傳媒工作者、專欄作家。透過 AM730 實踐了他人生的理念和走向一條文化人之路。第三個關鍵詞是基金會。早年施永青就開始隨緣做一些慈善的捐贈，對通過慈善改良社會分配現狀產生了濃厚的興趣。1994年他成立施永青基金，將內地香港中原名下的股份達到45億注入基金，推動解決內地的三農問題。跟住他又將他個人持有的 AM730 股份捐出來，他成為了慈善家。施永青辦公室有2幅題詞，可見他的心聲。第一幅，施比受更為有福，這一幅突顯了施永青的意向，亦都是他成立基金會的目的，將賺取而來的錢還諸社會，改善社會。不單止社會有福，他自己更為有福。第二幅是漁父的結尾歌，滄浪之水清兮，可以作吾英；滄浪之水濁兮，可以作吾足。這個題詞是施永青的處世哲學，亦都是成功之道。
不理水清水浊，他都是淡然面对世变。早年施永青中横中原，曾经目睹贫苦农民这一幕，他们没牛就用肩膊拉住犁，肩是很肿晒，又肿又发炎又流血，还要去拉，衣服都没得着。后来有个讲法，农民真苦，农村真穷，农业真落后，所以我一路都有关注农民的生活状况。这个是促使他成立基金会的动因。同时他那颗同情心是源于英国哲学家罗素对受苦难的人难以抑制的同情心。这一颗心推动他要关怀社会，成就了他一生的志业。施永青白手兴家，感言的作风和他对社会的贡献，值得我们莘莘学子的警效。谨此恭请胡副校监阁下颁授施永青荣誉工商管理学博士学位。以我所持之权利，颁授荣誉工商管理学博士与施永青先生。好榮幸獲得樹仁大學的榮譽博士學位，這個對我來說真是有受之若重之心，即是覺得高不可攀，所以都不知道應該怎樣去致謝。想來想去呢，我不如跟大家講講我這段時間一直在處思考的問題，就是何謂知識？這個問題呢，我就一生中都在處思考的，好像跟我做生意日常沒什麼關係，但實際上呢，令我對世界有另一番的認識的。希臘哲學家柏拉圖說呢，知識是一種回憶來的。我初初聽到呢，覺得是不可思議的。在我心目中呢，知識呢都是要透過學習才獲得的嘛。如果未學過的知識，即是腦海裏面沒有的東西，又怎可以去回憶呢？柏拉圖對這個解釋呢，他說呢，就是人的靈魂呢又一早存在的了，靈魂呢就已經掌有了世上的理念，理念性的知識呢靈魂已經有的了，只不過呢就出世的時候，靈魂和肉體結合的時候呢，就將這些知識忘記了。我呢就無從證實靈魂的存在，所以我對於柏拉圖這套講法呢都覺得很難接受的。不過隨著年齡的成長呢，後來想一想一想，柏拉圖的講法呢不是沒有道理的。因為呢就學習呢其實並非獲取知識的可靠途徑。為什麼這麼說呢？不是東西你學就會識的嘛，你能夠識那些東西呢，是要靠你的腦系統有掌握這些知識的能力，你才學得識的嘛。等於個豬腦裡面沒有語言系統，那你教隻豬說話，怎樣教它都不識的。所以呢，就我們能夠學到知識呢，很關鍵呢就要靠我們的腦神經系統
这个脑神经系统是和宇宙一体的，所以我们才可以学到宇宙中的知识。那这个脑神经系统是怎么来的呢？其实是我们祖先200万年的进化演进中演变出来的系统来的嘛。所以没有这个系统呢，我们学不到知识的。而我们有的知识呢，其实大部分都是祖先留给我们的。如果真的一张白纸来到这个世界呢，由头来过呢，是没有可能懂那么多东西的，是几百万年积累下来的知识来的。我们的神经系统和宇宙一体，那我们才可以在生活中接触到一些实际的事物啊，接触到一些信息啊，在这个过程中呢，就启发了我们的脑系统才学习一些知识的。所以知识的出现呢，是有回忆的成分的。这些知识是祖先给我们，不过就放在脑神经里面，那我们在实践中呢，慢慢唤醒他，了解他们之间的关系。除了祖先留一个脑系统的知识给我们之外呢，其实知识呢是還以其他形式存在的。我們平時在學校讀書基本上以為知識是在書中來老師傳授剛才說了，其實要學習這些東西就有祖先給我們的腦神經系統，但祖先傳給我們的知識呢，我發覺呢是不只是一个脑系统的知识的，还有肉体知识，还有祖先留给我们的臭皮囊。但这个臭皮囊呢，其实是求生意志和繁殖意志的宿体来的，对我们影响是非常之重大的。而这些意志欲望其实是知识的结晶来的。那我先讲讲肉体知识是什么。肉体知识其实包含的知识呢，是远超过脑系统可以掌握的知识的。我们的祖先凡親重要的東西呢，它都是會以 DNA 的形式呢放在我們細胞裡面，令我們呢一生出來就懂很多東西的了。生而知之呢，初初我聽到有這個說法我是不信的，但實際上我們很多東西都是生而知之的。我們不需要學過化學物理，我們的消化系統很多東西都懂的了。我放了一些食物入口，它就可以測試它究竟這些是蛋白質呢，還是澱粉質呢，要找些什麼唾液裡面有些什麼化學元素可以消化它呢，吃了的食物怎樣將它分解，又可以組成身體一個部分呢，咁需唔需要知識呢？當然需要知識啦。不過呢啲知識係你嘅腦唔識，但係嘅身體識啊嘛。所以肉體知識咧，其實係範圍好廣嘅。咁肉體可以製造生命，我哋醫學咁昌明，都係識得解剖青蛙。解剖完嘅青蛙，叫你砌翻佢變隻活嘅青蛙就唔識噶嘛。另外隻牛都懂得吃了草弄些奶出來，
你俾啲草嘅科學家叫佢整啲奶出嚟啊！嚇，有排都未識喎嚇，所以我哋嘅肉體咧，其實識好多知識嘅啊。咁除咗有肉體知識之外咧，其實我哋人除嘅意志啊嚇，其實都係祖先傳俾我哋嘅，即係我哋嘅種族能夠生存、能夠延續嚇。頭先除咗話消化系統需要知識啊，其他嘅系統都需要有啊嚇。所以除咗令到我哋可以適應環境，喺環境入邊同其他生物嚇爭奪資源之外咧，其實我哋需要掌握嘅嘢咧，其實係唔止淨係知識咁簡單嘅嚇。我哋能夠生存落去，除咗要有知識之外，亦都要有動力嚇。咁求生意志、繁殖意志就係我哋嘅引擎。你一個人嚇我記得蘋果嘅創辦人喬布斯嚇，佢成日話要人哋 stay hungry 嚇，要保持肚餓。求生意志就令你會肚餓啦嚇，會肚餓你先會去覓食，你先至會喺呢個社會入邊要競爭嚇。咁人好多都係因為求生嘅需要而發展出嚟嘅嚇。頭先樹人喺介紹我嘅時候啊，其實好多嘢最初都唔係咩偉大理想，最初都係為咗謀生嘅啫。我識得好多大老闆嚇，即係佢話啲人成日問佢點解咁早有雄才偉略。他說這些閒辦都是後期作故事的，最初都是為兩餐要去求生，所以求生是我們一個很重要的動力。另外為了繁殖，繁殖就是具體化就變成性慾，你就透過爭取交配的權利，你才會令到生育可以太弱流強，令人類可以進步嚇。個體咧就一定會滅亡嘅嚇，就係因為有繁殖，你基因先可以持續嚇，咁人類先有今天。所以最大嘅動力咧就係求生意志同埋繁殖意志。其實人嘅好多嘅行為偏好都係祖先的學習經驗的結晶來的，即是他祖先其實除了傳授知識，傳授個腦系統、肉體知識給我們，其實他還想控制我們的行為的。他所有的經驗教訓呢都會透過行為的偏好去令到我佢學嘅知識唔會白費嘅。我可以舉一個例子，我睇嗰啲國家地理雜誌，我見到亞馬遜河有啲鸚鵡經常咧都會飛去一個河床嗰度去食泥嘅。咁點解會去食泥呢？原來咧就係嗰度啲泥咧有啲化學嘅成分，可以幫嗰啲鸚鵡食咗一啲有毒嘅果實啊、樹葉啊，可以去解除嗰啲毒素嘅。咁鸚鵡唔識化學噶嘛，佢去食泥唔係因為知道嗰度嗰啲嘢可以解毒，佢嘅行為基本上因為覺得嗰度啲味。我哋啲泥有啲味，佢覺得幾吸引嚇。從呢個你會睇到咧，
知識的結晶就是慾望、啊、所有我們做的事呢其實都是由慾望去驅使，而慾望呢就是由我們的 DNA、啊、祖先設計出來、啊、想我們以後都這樣做的、啊、所以知識呢、啊、相對慾望來說呢可能不及得慾望那麼重要的、啊、即是、尼采、啊、弗洛伊德、啊、都覺得、啊、理性是不是那麼足夠的、啊、情慾、啊、意志、啊、才更加重要的、啊叔本華呢就說我們這個世界是意志的表象，那、我不知道為什麼就都雖然沒什麼讀過書，都喜歡思考一下問題，咁發覺咧就係、是思考一下冇嚟拉楞，好似同生活啊、生意冇乜拉楞嘅問題咧，都對了解世界係好有幫助嘅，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啊去了解呢個世界啊。咁我趁呢個機會咧，就講講我最近對知識嘅一啲體會。多謝大家。多謝蕭永清先生。Thank you, Mr. Xi。坐坐喺度，你係壞孩子咧，即係細個讀書分數比較差，咁過程中會唔會欠到？即係有啲咩優勢你可以繼續探索知識？咁分數比較差，我咧就從小啊學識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叫人要識得為自己比分啊，啊就唔好淨係睇人哋點比分，所以我分數差，我一路都研究點解我分數咁差咧，終於俾我發現，原來係先生俾錯分啫，就唔係我成績差，係先生俾分俾得低啊！啊，我識嘅嘢佢又冇問，啊，佢問嗰啲我認為唔係咁重要，啊，遲早都識嘅嘢唔使死記硬背啊，所以我係尋求知識咧係。行自己即係感興趣啊！我嘅內心指引我去學乜嘢，我就學乜嘢咯。我就唔係好受 syllabus 限制，所以梗係成績差啦。嚇、啊，咁呢個冇所謂嘅。我越嚟越適應呢個世界，越嚟越喺呢個世界上面揾到樂趣，咁我已經好開心噶啦。所以。成績差，對我自從小學三四年班開始，我已經適應咗噶啦。咁先生，你平時有好多業務啦，會唔會可以同時下年啲人分享你點樣去分配時間？分配時間咧，最罩忌就係學咗嗰啲咩 time management 啊，嗰啲將人生切割成一格格，然後填滿佢。呢啲唔係即係管理時間嘅最好辦法。我管理時間咧，第一樣咧要留白，即係要留翻一啲空閒嘅時間，唔好填滿佢。嚇、啊！我唔知道你有冇聽過有一句説話叫做寂寞可以使人發現自己啊，所以寂寞咧係好重要嘅，無所事事。因為如果你係有目標地去思考咧，專注模式嘅思考咧係前提決定結論嘅，嚇咁你無所事事咧就係、是、叫難聽啲叫胡思亂想，好聽啲咧叫幻向思維，就唔係線。直線的邏輯思維是橫向的，充滿創意的，逢親創意的事呢都是不尊重常規的、啊、最好呢就是、無所事事的時候、啊、在湖邊漫步、啊、
或者發白日夢啊，咁咧就會有創意。我見有啲學生去到大學先學橫向思維，其實橫向思維好細個都識噶啦，嚇、啊！所以我咧就時間管理就有啲時間係唔好填滿佢，咁你冇一個既定嘅目標，你就可以有橫向思維，有創意嚇，諗、啊、到啲唔受框架影響嘅嘢咯。送了一塊方糖給我而已，代表什麼？我向來都不太重視禮物的嘛，他生日呢，他問我有什麼送的，我說過好生活好過過好生日、啊、如果送呢就我送一粒砂糖給你，滴一下都甜甜的，他現在就說、啊、你送一粒砂糖給我，我 送袋方糖給你，多你很多。呢、这個就係佢哋頭先送一包，你有冇見到啊？就係嗰啲方糖嚟嘅啫。佢生日我送一粒砂糖，咁我攞榮譽博士，佢送一袋方糖。啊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记得按个钟仔啊！